梦见车被偷了。汽车方便了人们的出行，因此现在购买私家车的人特别多。当然，很多私家车不便宜，如果担心车子被偷，这也是人之常情。梦见车被偷了，表示你潜意识里害怕失去什么，有可能是爱情、友情，或者是珍贵的东西等等，并且最近生活里可能有新的烦恼出现，要多注意。年轻女性梦见车被偷了，提醒梦者要避免一时兴起胡乱的花钱，就算有再好的金钱运，也不堪错误的理财计划或盲目挥霍。单身贵族梦见车被偷了，则在恋情中变数多多，对待爱情的看法有改变的契机，此外也会有较优秀的异性出现在你的身边。男人梦见自己汽车被人偷走，是提醒梦者需要注意健康，很可能因过度疲劳而病倒，要注意减少熬夜。